在非洲东部有一个国家，全国的年轻人沉迷于一种饮料止咳糖浆，他们一天喝4瓶，喝到牙齿全烂了也停不下来。因为止咳糖浆里面包含可待因，这种物质跟毒品很像，可以药用，低剂量时无害，可一旦摄入过多，非常容易上瘾。它危害的程度跟毒品不相上下。这里是津巴布韦的首都哈拉雷，大街上随处可见止咳糖浆包装瓶，很多人对这种饮料上瘾，尤其是年轻人，经常聚在一起服用止咳糖浆，这种感觉让他们很兴奋，只需要$5就可以享受到毒品的快感。而且止咳糖浆里面还含有酒精，毒品加上酒精带来的双重快感，让他们痴迷不已。小木曾经是他们中的一员，在这个圈子里面，谁要是不喝这种饮料，很容易被所有人孤立。小木也是抱着试试的心态，喝下了第1瓶止咳糖浆，从此便一发不可收拾。1瓶止咳糖浆$5，折合人民币30元。小木一天就要喝掉4瓶。受止咳糖浆影响，他变得越来越疯狂。他把所有的钱都用来买糖浆，没钱了就偷家里的电脑，偷妈妈的手机，甚至是食物，统统卖掉换成糖浆。小木的家庭状况并不乐观，妈妈琳达是个寡妇，独自抚养着5个孩子，她全部的精力都放在工作上面。加上小木性格比较内向，导致琳达在2年后才发现儿子的异样。有一天他回到家中，看到小木坐在沙发上，无论怎么喊，儿子都一动不动。这就是止咳糖浆造成的后果。长期服用这种饮料会损伤大脑以及肝脏。上瘾的人都知道止咳糖浆的危害，但他们根本戒不掉。受国家经济影响，90%的人没有固定工作，很多人根本看不到前景，便整日沉迷于止咳糖浆，借此逃避现实。无法摆脱的贫穷，加上年轻人糖浆成瘾，导致这个国家的处境更加困难。其实早在1980年代，津巴布韦的经济还很繁荣，直到独裁者穆加贝上任，他滥用职权，聚敛无数私人财产，加上他的一系列错误决策，导致经济完全失控。更糟糕的是，穆加贝还连任33年，直到2017年才被推翻。但专政带来的影响至今没有消失，首都附近的郊区仍聚集着大量贫困人口。音乐制作人阿飞就住在这里，他曾经也沉迷于止咳糖浆。过去为了买糖浆，他穷到只能睡大街，好在现在已经悬崖勒马，还找到音乐相关的工作，所以他想帮助朋友们摆脱糖浆成瘾的困扰。但他一个人的力量是有限的，这群年轻人根本不听劝，完全陷入吸毒的泥潭。况且早在4年前，政府还出过明文规定，禁止出售糖浆，但一些不法商人通过走私从南非进口糖浆，继续进行售卖，谋取利益。一盒糖浆的利润高达$100，约合人民币650元。有的酒吧老板还提供饮用糖浆的场所，附近有不少年轻人聚集在这里，他们每天都会来，同样也非常清楚糖浆的危害，大量饮用止咳糖浆会造成牙齿腐烂脱落，所以他们会直接把饮料倒进喉咙，等待20分钟，他们会感到飘飘欲仙，大脑陷入亢奋状态。但1瓶糖浆的效用只能维持半天，所以他们就会花钱再买1瓶。这群年轻人根本不把明文规定放在眼里，因为他们心里清楚，如果警察来抓他们，给2瓶止咳糖浆就没事了。阿飞的朋友表示，他们沉迷止咳糖浆的主要原因就是失业，他们无事可做，糖浆可以缓解他们的压力，1瓶喝下去，再也不用考虑现实问题。据相关数据表明，超过50%的年轻人吸毒，一旦上瘾了就很难戒断。因为在津巴布韦，大部分戒毒中心都是私人开的，普通人根本负担不起费用，而政府的处理方式更是简单粗暴，吸毒者等于犯罪，直接扔进监狱强制戒毒，或者关进精神病院服用抗焦虑药物，以此确保他们不吸毒。一个非营利组织认为这样可不行，希望政府能开设戒毒中心，让吸毒者可以得到真正的治疗。年轻人是一个国家的命脉，但止咳糖浆正在摧毁这个国家的根基。如果政府什么也不做，深受其害的年轻人什么也做不了，结局可想而知。开头的小库同样明白这个道理，为了给弟弟妹妹树立榜样，他决定戒掉止咳糖浆。他和外界的狐朋狗友断绝了关系，把自己锁在房间里，专心研究音乐。妈妈很支持儿子的决定，她经常坐在旁边，充当儿子最忠实的听众。音乐和亲情充满了小库的生活，他有了新的目标，在音乐领域取得成功，也渐渐对毒品失去了兴趣。但小库只是个例，仍有成千上万的年轻人沉迷糖浆，他们都缺少一个机会，一个证明自己的机会。只有他们各自在社会上找到自己的一席之地，才能杜绝吸毒现象的泛滥。视频最后，津巴布韦的政府表示，他们打算开办公共戒毒中心，虽然这项计划尚未实施，但也算是未来可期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